各位好朋友，大家是空之一，新年快乐！啊，我过年去爬一个国家步道，叫做侠客罗，啊，有真侪感想，所以写一首诗来介绍侠客罗。侠客罗，国家步道侠客罗，连接石路到永乐，海拔上低有千五。清代名叫石家路，台亚三个大部落，永乐、金路、甲田埔，古道两边来起座，即群称作侠客路。正做拍拉搁一步，生活严格无法苦，即片腊肠爱照顾，接袂子孙仔拢掠无。顶几树木是国宝，日本早就知影好。渐渐深门搁打好，高压控制受反控。你打压我武装，展现野蛮的骄傲。你开枪我背刀，族群袂当来侮辱。我出草亲像风，来无影搁去武装。这拼命是为何？公营凯旋彩虹桥，总督紧急来起路，大炮拖到半山腰，三骹步有派出所，到尾停战搁立即，战役名称侠客罗。古早这条战备道，步枪翻刀惊拄着。今仔爬山来佚佗，小闪拢会拍招呼。古早古路派出所，今仔归属林务局。历史古道爱保守，公营骄傲侠客罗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